拍我啊？我不可以拍你啊，你小心。是你跟我赢哦。嗨，来。嗨。冬天是打地铁的。我的姐妹。你说你的他喽？哈，他绑这个很好，他绑这个很好。加。地呀，没有，第一是电话不好，然后第二他的手每次拍照会抖的，然后他就是总算安顿下来，有下雨了。20分钟上下的话40分钟了，搞到来也是几个小时。不过值得了，一切都值得。这里很舒服啊，露营不舍得走啊。反正我们要2天3夜。